你想不想要孩子、啊？想、嗯，想过要几个吗？啊？想没想过要男孩还是女孩？男孩女孩都可以。 如果是双胞胎就最好了，一胎生两个，省时省力，一个像你，一个像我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、啊。我觉得今天晚上其实挺合适的，是吧？灵魂的花朵陪着我。穿过光年。 终点，怕什么沦陷？奔向有你的世界。我准备好了，余生续写的是 <noise> 每一笔都是你的名字，再重来一次也会记得爱你这件。 开始开始了、嗯。这是周家祖宅的全部钥匙，交给世姨。 我只有一个要求：善待你的弟弟。今晚，我想单独跟你谈一次。嗯 外婆睡了。嗯。哎呀，十姨呀、啊，你看，今天这月亮多滋润呐、啊！啊，<laughs> 看到我们心里呀、啊，都敞亮了。啊。嗯、<laughs> 哎呀，你就别陪着我了，你去，去陪我这个重外孙子睡觉去吧。 啊，外婆，他早睡了，小孩睡得早。哦，是该睡了。哎呦，我这重外孙子、啊，这这，哎，他叫什么来着？哎呀，你瞧我这个记性，就就忘了。嗯，叫木石，周木石。 啊，木石，好听啊！记住了，这回记住了。嗯，哎，现在外面晚上凉，我们进屋休息吧。哎，好好好，好，小心。 你今天聊挺久啊，还去听了戏，你还听戏了？迫不得已去的，母亲她要和二叔聊事情，也不能放着那些客人自己听戏，所以我就陪他们听了一会儿。嗯。哦，对了，我忘了问你，我为什么叫周牧师啊？啊、哦，我觉得周生牧师不是特别好听，周牧师。 比较合适一些。为了名字改姓，不怕你妈妈记你仇啊？没事儿，这种事情我可以做主。哦，嗯。